你在干嘛呢？刚回来就工作啊？骆总，骆总让我帮他整理一些资料，可能还得出趟差。妈，那岂不是新年刚开始，我就要变成空巢儿童了？哎、傻瓜，很快就回来了。啊？嗯、哎，你到底跟我妈说了什么，让我妈同意我在 M H 工作？ 密码，不告诉你。说拉倒，我还不想知道呢。反正我已经达到目的了，过程我也不在乎。行了，你先去睡吧。啊，明天不是还要参加新春会吗？到时候你可是要惊艳四座。不了，去吧。走吧，来，我们睡觉啊。来，早点睡觉。 以后好啊！来，我爱你，我也爱你，睡吧。 喂，苏畅。哎，老大，我查到了，五年前 C 集团还不是很大，曹恒是他们的总经理，但是后来因为挪用公款被赶下了台，后来就再也没出现过。我查到了他在苏州开了一间酒吧，我现在就把位置和名字发给你啊。好。放心，这件事。 我一定会查个水落石出。 爸，照顾好自己，等我，很快回来。